tears in heaven. Or tears in heaven. Oh. 大家听过这一首齁? 他写这首歌，他是一个吉他，就是民谣吉他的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 curtain 吗？那其实当你去知道他的背景之后，你会发现说这首歌听来真是格外的让人家觉得难过，因为他这个作曲的作词的这个人，他跟他的女朋友生了一个孩子，可是他发现说当他 这个孩子其实等同说，他必须负这个责任。可是他的音乐的事业刚好到一个，你知道是非常好的一个阶段。等到他正式开始想要去接纳这个孩子，开始想要接纳这个阶段感情的时候，可是小孩子却在一次意外当中，就是从妈妈的，就是他们住在纽约的一栋大楼里面，就从那边，他是失主就意外掉下来，所以他就写了这一首歌《Tears in Heaven》。